就是从小我就是被阿公阿妈带大的，那其实父母亲他们从小的时候就离开我，还去台北工作，那时候其实我觉得在这个阶段我应该是最需要被父母疼爱的，那因为这样子，所以我就缺乏了安全感跟母爱。我觉得这破碎的时期应该是在大学的时候，那在大学的时候我交了男朋友，那可是我觉得很奇妙，就是我越是抓住他们，他们越是想要离开我，以至于我的那种安全感跟不满足就越来越强烈，所以那时候我就会去夜店。那时候刚开始会觉得很快乐在夜店的生活，可是其实回到家的时候都很蛮空虚的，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的生活就是交男朋友、打工、后来上课，因为这样子还有我成绩就越来越下滑，那我是家里最小的，父母亲把所有的寄托都放在我的身上，可是我好像不负他们的期望，我反而在我记得大三的时候我被二一退学，其实我觉得我是家里的问题人物，因为带给家里很多的困扰，特别是在金钱跟朋友的上面。我在来到教会之前是一个大学生嘛，那大学生那时候对于生活很没有目标，然后对于现在环境里面有的东西就是一直想要抓，只要有什么资源打工啊，我看到别人考托福啊，都会很没有方向的想要抓住，这样子就是很忙碌。那时候打就是也兼家教，然后也去面包店打工，然后还会去比歌唱比赛，把自己弄得非常的乱，非常的忙碌。然后有一个机会可以到一个经纪公司跟经纪人有一个交谈，然后自己很期待说不定可以成为艺人，可是刚好也在那时候认识一些教会的牧者，那牧者就鼓励我要为自己祷告，结果呢一祷告那间公司就消失了。信主之前我其实高中毕业就开始工作，然后那时候在一间旅行社上班，然后有一个交往了5年的男朋友，对，可是其实不知道自己到底要什么，也不知道自己可以得到什么，所以我生命一直都很没有会觉得很多事情没有办法让我就是觉得活下去很有意义。然后另外一方面在其实在家庭的里面，家里还蛮就是彼此都还蛮冷漠的，对，所以其实我们以庆祝之前有一个习惯，就是常常往外跑，对，或者经常不回家，对，然后也会觉得就是我觉得是很真实的我自己跟会觉得家人会觉得那个爱很有限，然后觉得没有办法爱，也没有办法被爱。其实我觉得很感谢神，因为我觉得在我大学时期那个时候也虽然是最荒唐的时候，可是我觉得有一个天使，他也是我的同班同学，他跟我非常好，那其实好几次他都跟我讲过要带我来教会，可是我不敢去，因为我觉得我自己好像跟他们格格不入，而且我很自卑。就是那个时候我的那个同学，他那时候要去新加坡读神学院，那时候他就说他需要在新生命实习半年，我就接待他。那就因为这样的过程，我跟他睡在一起嘛，他每天就是耳濡目染啦，他就常常传福音给我听。我听的是 hip hop 的音乐，他听的是圣歌。可是慢慢的，我在他身上感受到那样的他那样爱人的心，跟他对神的那种关心，所以我就姑且一试，我就说好吧，那我就跟你去新生命。他就把我带来教会了。就是在大二的时候，因为就是太忙乱了，所以心情很沮丧，觉得自己没有事情可以做得好。然后刚好在那时候，我的大学同学就是现在的阿 P 这样，他带我来到教会。那渐渐的进到教会里面来，我的生命有一个很大的改变，因为我知道我的人生的重心是要服侍神，对啊，是被神呼召，因为我们是从他而来。那特别就是在服侍的上面自己有很多的突破。刚开始认识神的时候，我还是会觉得靠自己的力量可以做到很多事，
其实真的郑大人有郑大人的包袱，可是后来因为在服饰上面一定会遇到瓶颈，然后会在服饰的过程里面去认识原来自己里面有很多的个性是很悖逆的，然后很多时候还是不愿意就是顺服上帝，然后很多的时候还是会跟人起冲突。在这样的过程里面，我才发现真的很真实的我们自己其实一点都不可爱，才发现但是上帝却无条件接纳我们，而且甚至还为了我们让他的儿子被钉十字架，才知道真的救恩的宝贵。那时候刚好看一部片叫那个受难记，我很感动，是耶稣很奇妙，就是即便他是人的话也不可能会做这样子的事情，那如果他是一位神，为什么他要做这样的事情？然后就开始对基督教有兴趣，然后还是我高中同学带我来教会，当天刚是一牧师的讲道就让我的生命有个不一样的转机，是他讲到内容就是彼得又回去打鱼，他就讲到因为我们的生命没有意向没有目标，我们就会一直回到过去，我就觉得神奇，神在跟我讲话，我觉得感谢神很爱我，然后我觉得神不放弃，就每次我觉得还蛮鼓励我的一段经文是在那个路加福音十八章，里面有讲到那个税吏，他远远的站着低头祷告，他求神赦免他。我觉得那个对我来讲是我需要一直跟神做的祷告。其实每一次在面对没有办法感谢神的时候，就是要感谢神的时候，就是因为在那个状况的里面，就是要去面对自己的问题，就是我最应该要感谢神的事情，因为我自己绝对不会去面对自己的问题。其实我觉得敬拜真的是上帝的恩典，因为我觉得我是一个很喜欢唱歌的人，对。可是久而久之，我越来越明白什么叫做敬拜，因为敬拜就是把自己摊开，来到神的面前，就是常常神说你要坦然无惧来到我的面前。其实我那时候很多忧虑，很多的怀疑，可是我就跪在神的面前，我就敬拜他。我觉得那时候很奇妙，我就是被神，好像被神触摸，而且我知道有一个对象，他是真实的，还有我就被神，我的心好像融化一样，我的问题好像放下来。我记得很久以前，我曾经算命算到后，他的结论就是说，你是一个可有可无的人，就是我觉得不管我在哪个角色，我在工作，我在家庭，我在人面前讲的话好像都没有人要听，我觉得我是一个可有可无的人。可是我来到教会知道这之后，我真的认识神之后，我才知道我是一个存在，而且是上帝的孩子。我找到我的价值，我找到那个自信。以前我记得我刚来教会的时候，我不敢看人的眼睛，我也不敢跟人说话，我甚至很自卑。可是我现在我敢直接面对我自己，而且我也愿意分享我的生命，这就是我的改变，我找到我的自信了。就很喜欢敬拜，因为在敬拜的时候是一个跟上帝很亲近的时候，那特别就是在服事的上面自己有很多的突破，在敬拜的过程里面可以很直接的遇见神，然后跟神有一个很私密的空间，在这个时空里面跟神敞开自己的心，然后可以跟神有很多的互动，所以很感恩上帝让我能够用敬拜来服事他，觉得更明白自己生命的目标跟重心是什么。因为知道上帝呼召我们来服事他，然后在不管是用音乐也好，服事牧区的学生也好，都是更清楚自己上帝呼召我们的使命跟目标。我印象中第一次的有感动的话是，其实是在很深刻在 SOT 的时候，那时候有很长时间的敬拜，然后早上会来帮忙敬拜场，或是我自己其实很想要参与在长时间敬拜的里面，我就那时候就是跪下来，我就向神求说，神你要给我什么，然后我就看到天上一个十字架，然后有光照下来这样子。对，虽然那时候还不是很明白是什么，可是我觉得有就会觉得神给我方向，然后我要继续下去这样子。十字架跟救恩对我的意思，我
就是这一生不可以缺少的。我觉得神不断的提醒我，只是在神的里面没有一个是枉然的。我就会觉得，哎，我还要继续支持下去。如果神可以看清自己所受的羞辱，为什么要看重我现在面对的困难？我应该也要看清我就是所面对的挑战，然后继续下去。嗯，